你脑子进水了？越想越好像是了，干完了雨停了。妈，下雨了，赶紧干哦！都说春雨贵如油哈，嗯，赶紧走，快，你把雪子换。正好，那你跟着吧。雨雪推着车，我拉着小宝宝。爷爷，你是去干活的吗？是的，早受红安了。净啥家了？咱不那回没在家呢。你把在厂里边，我在大姐家了。我也来火。你也来火啊？我给你拿个小桶。要我自己火吧，你别火。哦，行。爸爸也别火。这你嘴贴。就是这块，我们家最大的地，有三亩。是。一个小时内给他搞定哈。好嘞。刚才下的雨，到地里不下雨了吗？就这样撒喽。你能干活吗？来，给你少倒一点哈，别浪费了哈。我外婆买来的都。这可不是糖哦。不要放嘴。拜人天气报告，报告有雨呢，一定会下的，一定会下的，这不下也没法喽。不下子会把小美烧死吗？看看这个大太阳，烧不死就是化肥跑了呗，就被反了。哦，你怎么能挥发了是吧？对，妈你不要怕，天气预报显示50分钟后会下小雨，你要相信我，相信天气预报。老天，只能当家都好，下也好，不下也好。哎呦，好累了！还有，还是粮食蛋干的吧？还有宝石。妈妈，明天给你做眼镜。这是火石，它又不是钻石。这个也是钻石。这个不是。就是。哇，红安转身，管他下不下了。管他下不下了，先活再说哈。妈妈，你那一连子破罐子破摔。是的。妈，在那收的时候，这个小美有没有我一份呢？有啊，有啊。你确定啊？确定。要小美我再来。谁买谁干的哈。好。你怎么越撒越多了？你嫌桶不够沉吗？你帮你爸拎点化肥吧，你拎点石头搁里。把石头扔了，快干活。这不是宝石。什么宝石？宝石。我看看捡多少宝石。哎呦呦，这才弄钱，能卖多少钱？这个家伙，也是我宰的。也是你宰。我在捡那么多，我在捡，那不太累你了，辛苦了，爷爷。你累不累？不累。第一桶撒完了。人家假期都出去玩，你在我们家干喝。那不一样吗？出去玩，出去玩的紧，在家里面有家里面的紧，在地里面有地里面的紧，是不是？运动好，心态也好，在哪都是看，是不是？我看见这绿油油不挺好，接触大自然。是，干活快！哎，爸，你快点，别偷懒！快点啊！第二代，你过去别弄洒了。妈妹啊，这在啥？妈，这边下大雨了。好，我知道，马上洒完。啊。好，我知道，好。挂了啊！手机给你，快挂。好。现在这边显示大雨了，这场雨会持续一个小时，宣布大雨了。办事，下雨了就好。赶紧撒。行，我先快走。快，我怕撒不匀，阿爸到时候说我是不是？阿爸不会说你。你带爷回去吧，别把你娘俩给淋了啊。啊，行。啊，去，我跟阿妈干一会儿就好了。下雨了，我们赶紧走。爷爷，快上车，我拉着你。快。雨月跟阿妈还在那头在撒，说下就下了呢，天压就下大了，快跑。到家了。衣服也洗完了，快上屋里去，淋成落汤鸡了。外面雨下的还蛮大的，妈妈跟雨雪还在地里头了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。你脑子进水了？越想越好像是了，赶完了雨停了，把俺俩娘俩堵在落汤鸡了。娘也被堵落汤鸡了。办事，俺妈人说准备的，该淋多补过哈。赶快去洗洗，别淋感冒。就是在雨淋的还能感冒了，淋也轻呗，要不化肥能化吗？要不然化肥白打了哈。是你。
宁愿挨淋的，得把活干完，是不是？打化肥也不容易，晴天也不行，得得雨天。他就是，还得挨淋，知不知道？啊，不管啊，你抱住脚给俺吃啊，要不然俺不让你。又下了，又下了。哎呦呦呦呦，还行。这下俺好过的。心里好过了哈。俺俩不下了，你看，别再过了。难过。